之前呢、啊，曾经有听众写信给我说，你可不可以播哪一首歌？不好意思，我没有权利，我们前面都是新歌首播。那么，哦，看起来台语歌也有非常大的不一样了。好，我们今天来讲一下附近的国家的故事。最近这世界充满了战争，我有时候每天早上起床听到这种战争的消息，哪里的飞机又不能够飞了哈？现在去欧洲也要飞得比较久一点，那大家都有一点害怕，有时候会感觉好像第三次世界大战那个火苗啊慢慢燃起来。好，那么我今天不是要讲这些国家，讲的是我们附近没有太远太远的纽西兰。台湾人有很多人移民纽西兰，那么纽西兰最近到底发生了什么问题？如果我问你，澳洲跟经济哪一个，澳洲跟纽西兰哪一个经济实力比较强？那当然就是澳洲了，因为人家国家大，也有很多的资源。目前呢，澳洲跟纽西兰哦，也呈现一个问题，也就是纽西兰的人往澳洲跑了，毕竟他离自己很近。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呢？纽西兰的政府统计，从去年6月到今年6月，有13万人离开纽西兰，移出的人口已经占历史新高。以前他们都是移民的流入国，那跟疫情的时候相比，每年还多了 70% 的人移出去，而且是年轻人争着跑。到底是为什么呢？那因为呢，这个纽西兰人呢，他们在疫情的时候，这也有关系啦，他们有返回家园呢，因为纽西兰的疫情有受到有效控制，所以他们基本上是比较没有事，还可以活在天堂一般的岛屿。可是呢，这13万人为什么走掉？基本上就是经济放缓。因为请问纽西兰你会想到什么？一个人哦，算比例的话大概有20只羊那么失业率开始升高，它并没有新的就业机率。它的失业率在今年年中的时候已经上升到 4.6%， 比以前是多了 1% 多，但是就感觉人力比较吃紧。他们的工资不是没有涨哦，有哦，但是呢比去年涨的少，这样就走了。其实他们的工资还有涨 4%， 我真的不知道台湾有没有，比起来也还是够让人有一点伤心。那么其实我觉得走的最大问题哦，他们说是低薪，但其实纽西兰人的薪水不低。为什么他们跑掉呢？主要是通膨太高了，他们的通膨大概也跟不会比美国低多少，但是薪水跟不上，所以呢年轻人就跑到澳洲去。而且你看啊，就算是在大洋洲，就只有这两个国家，他们也还是很竞争的。澳洲经济状况相对纽西兰呢，通膨没那么贵。那他从2023年7月开始，竟然有一个政策，什么政策呢？在澳洲，如果你已经住了4年的纽西兰公民，你可以直接申请澳洲国籍，也就是直接在悉尼的人才就对了。那所以呢澳洲呢也很积极的在延揽，连公务员他也要哦。他们就在纽西兰的报纸看全版的广告，跟纽西兰的警察说，我们这里有更暖和的日子，还有更高的薪资。所以也希望警察跑到澳洲去服勤的意思。那到底会高多少呢？一个建筑业的领班的薪水，他在澳洲可以拿比纽西兰的首都奥克兰高了60%左右。那我问你啊，如果你做同样的工作，离隔壁很近的地方有高出60%，你走不走？那而且
主要的状况就是目前的物价变得非常非常的疯狂。纽西兰的基本食物价格大概世界展望会分析的应该比政府还准啊，涨了 56% 之多，也就是本来一袋糖啊只要100块钱台币的话，后来会变成156块，看你受得了受不了。那纽西兰的房子一般而言很多都是外来移民去买，我的朋友买在那种风光明媚的皇后镇，那当然那是相当高级的度假住宅区，世界的富豪们都会去那里，它的确有涨了一倍哦。可是其他的房子呢，目前如果以平均值来算的话，纽西兰的房价是平均收入的7倍之多，听起来好像很难负担对不对？但跟台湾比当然还好，如果你平均的工资假设他们是应该有个150万台币吧，哈，所以他们平均工资并不低，虽然纽西兰人已经叫苦连天。150万呢，7倍大概就是这1000万出头，就是这样子的房价而已。那你想想看，假设我们这里的平均收入以家庭来说，算家庭好了，是一个家庭100万的收入一个月，目前在台北市而言，我们房价好像如果没有个3000万，现在大概没有办法好好住下去，是我们的薪水的30倍之多。总而言之，通货膨胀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而薪资永远赶不上通货膨胀，这也就是这一两年来我们也很认真的想要学习各种理财技能的理由。其实这里揭示了一个问题，如果附近的国家薪水你做同样的事情，薪水比你现在的薪水多个60%，你到底会不会走呢？其实这是很可能的，还好现在台湾有护国神山，所以一切的发展都还不错。但是如任何的东西有占到 GDP 的很高的比例，还是一件危险的事情，那也会把别的地方的人才一起都吸走，像日本的熊本台积电去了之后就导致了这种状况发生，就其他的没钱行业没人去。幸福好时光今天请到谁呢？我们先请他吼一声你就知道他是谁了。来，就在今夜，就在今夜。哇，我想大家都知道他是谁嘛，哈。第一句出来就知道了。我先声明一下，第一句我刚刚把水一口水吞下去。其实我也很担心，你知道，我担心这么多年哈，你可能在家里没有咆哮的机会，也很难练，所以我还很小心的去问问看说，说可不可以吼一下？然后有一个人一说话，人家也知道他是谁啊、我还是要让大家猜一下。嘿、再下来呢就干脆唱完嘛。全世间爱情啊，空笑梦一场风声，好像应该唱另外一首。这首算民歌吗？还有一首是，但是这是他的代表作。对，我知道，我就是有时候想要那逗王中平，让他就是讲不出话的时候，我觉得好好玩哦。对，我这所以我，因为这样我很容易变成句点王。这是2025民歌50高峰会最终场哦，是的两位歌手，那一位是金志娟，一位是王中平。戴荣姐好，戴荣姐好，大家好。其实我一直觉得娃娃很难讲，说其实我也想问他说，你的歌算民歌吗？我刚好可以借机跟大家宣布一下，就是郑重的告知大家，我是民歌的终结者。比如说为何梦见他，的确是有那个民歌的影子，但就在今夜其实是没有的，对不对？我觉得就是很感谢这些民歌的大哥大姐姐们啊、每次都会把我拉着。我觉得最深的一个连接应该是秋晨。
因为当初秋秋合唱团团长是秋晨嘛，对对，那他是民歌的，没错，对，民歌运动里头他有很多的创作，对，所以甚至到后来秋秋合唱团的时候，这个为何梦见他还是有一点民歌的影子。对，这个因为当年我刚好就是在拿着、那时候还是一个大学生吧，那时候哦没有、我高中吧，高中，嘿嘿，高中那时候，然后那时候我们开始在练吉他，所以那个为何梦见他就是那个吉他教本里面有没有那种民谣吉他的那个练习本里面有，那时候好像比较就是不难弹，那应该算是不难弹。那首歌初级课本里面有，对，那首歌是这样子，那首歌很特别，它也可以很简单弹，但是它也可以弹的有一点难啊。它里面有一些根音的那个走位，在比较高级一点点的班级就会也会学得到。风简随意，对。其实因为我不懂了哈，所以现在王通平讲什么一定是的。那你现在是要帮我们弹《为何梦见他》吗？有人要唱是吗？这样子吗？可以现在就来了吗？你没有谱你前面什么都没有对，什么都没有，因为没有谱，可以啊，因为没有谱，所以怎么弹就怎么弹就随我弹。你如果要变奏的时候，你通知我一声，免得我没有听出来。讲到谱这件事，淡如姐，你以前呢、你有没有买过有一个小本子，叫做叫做什么？叫做一个字的那个小本子。然后里面是弦，弦有有有吧，对不对？我有学过，但是我两个月就放弃了啊，吉他都买了，你知道？那个时候几乎学生人手一本，对不对？弦这个小本子，我觉得其实民歌可以这样风行起来，这个小本子也有很大的功劳这个小本子对于很多的宅男的谈恋爱呢很有帮助，因为当年很多宅男不会讲话，就练下吉他，可能对他的恋爱运有帮助。和弦只要自己把音唱准就好就可以了。对对对，那我们女生的话其实就很喜欢有这个小本子，然后就一页一页这样翻开啊，然后两三人在一起或五六个人在一起，我们就是一直唱，可以一直唱。对，你知道在那个没有手机的年代，突然让我想起美好的时光。我发现连我听民歌的时候好像是初中不是高中对不对？高中都是后来的，后来的大学的时候还是台照媒第二次出来的时候，我的印象也很清楚，已经是很后来。我最早听到那个民歌就是拜访春天啦、恰似你的温柔，那个时候也是国中，但是听到娃娃节那个其实就是差不多高中那个年纪，他那个时候是等于是这样哈，那时候我也高中了，对，那时候我念大学吧，然后我记得我们的毕业舞会啊，就是跳就在今夜，我也不知道是怎么跳了哈，但只是知道就是整个台大大礼堂在大合唱，真的是在台大里面，是的，哇，就在今夜，对啊，就毕业舞会就是只有几乎都是你的歌，你那个有比较高档，我们那时候是去逛夜市的。是，夜市的摆摊子卖摊，然后大概卖的都是盗版。好吧，那我们现在就来那个两位合作的哈，为何梦见他？为何梦见他？好，幸福好时光，这是王中平跟金志娟一起来上我们的节目。刚刚应该听到的是世纪大合唱哦。如果不是听真的，我们是第一次合作，第一次合作，但是我是美梦成真了，因为当初呢，他的那个歌，包含像《河堤上的傻瓜》那些，我们其实在练吉他的都很耳熟能详。今天可以跟本尊一起合唱，哎呦，真是谢谢。还好你有带吉他来，不然齁就是还好你有加入来唱，不然人家还以为我们在放那个 CD 啊。我也是蛮有心机的啦，我知道跟娃娃姐一起我就把吉他带来了。我们先来谈一下这个2025民歌50高峰会。其实我今天一早就不想看到那个50这两个字，真的有这么久了吗？而且后来你们说这是最终场是怎样？大家都还活着，为什么是最终场啊？这个决定是笑容师兄的决定，这样子。那我不好意思带他说什么，但是我在想，就是他可能就很想要把这个美好的回忆，就是留在他最灿烂的时候。对，因为其实这几十年来，不会演。
就是有一些好伙伴也就不在了嘛，嗯嗯嗯，这样子，所以师兄就希望就是说在大家都可以很漂亮的身影的时候把它留下，嗯嗯，这样子。其实我觉得里面哦完全没有变的就是石孝荣，他跟以前还真的还很像，真的，他的嗓音真的也都没变。他体育系的，对不对？嗯，对，跟师大体育系，体育系还真的有差。是啊，他那个样子啊，什么啊，都挺好的。是啊，好，那么这次的民歌高峰会最终场，事实上，哦，他的日期还挺远的，比如说一月十号，台北小巨蛋，一月十一号。台北小巨蛋下午跟晚上有两场，这是加场啊，不，加场是一月十号，加场是一月十号。那现在离很久已经开始加场，就是因为我们原来只有开一月十一号这一天的两场，但是就是票卖的还不错，嗯，对，所以我们就想说，谢谢，可能有一些朋友会想说啊，怎么买不到？而且我发现是不是场地之前也是在台北小巨蛋吗？嗯，对，之前高峰会几乎都在小巨蛋。哇，那一次也就是说小巨蛋里面可以容纳上万人，对吧？对，嗯，上万人而且卖完了，哇，这是一个很巨大的威力。尤其你知道现在台湾人的买票习惯，一月的票不会九月买，大家都想要就是很到临头的时候才去买。但是其实我有感受到那个票走得蛮快的那种，因为我觉得我人缘变好了，有些朋友就开始给我，然后他就说了，他自己他先去订看看，若订不到的话再问我问看看，这样子，好，其实王中平也没啥太大改变了，只是大家可能忘记他是唱歌的王中平，对，然后是变成演戏的王中平，而且王中平有个漂亮的女儿，你有没有觉得其实这辈子娶着的水某，然后生了一个有你的才艺跟这个有太太美貌的小孩，是我看你后来常常出国是陪女儿去做巡回耶，就是因为我觉得女儿以后她开始忙的时候，我可以陪她的时间不多，而且我也因为我总觉得这个她有自己的很多事要做，我们只是说她有空的时候刚好我可以参与，可以陪着她这样子，抓紧机会。其实你那个女儿非常棒，她很独立而且有特别的想法，对不对？就是她几乎是她妈妈的老师，就是他太真的很成熟的一个小孩，然后完全做什么事情都顾虑到未来，然后又开导他。感觉起来接触的是这样，感觉起来好像妈妈比较幼稚一点点。我这样讲是不好意思，但是他的女儿非常比爸妈都成熟，连他一起打进去，这样比较好。哦，年纪很轻，但是真的个性是相当独立的。对，他是我们家最清醒的一个。对对。我觉得真的是你们夫妻的好福气耶。对，好，那现在这个你看下一代都出来了，娃娃的小孩没有就是展现歌唱的特长，他们都蛮喜欢音乐的，可是并目前啦好像并没有要把音乐当作工作来做。他们平常会说我妈是金志娟这样吗？不会耶，不会耶。他们从小其实他们是到学校念书之后才知道原来妈妈以前是歌手。还露出不可置信的眼神吗？你在家里没练吗？你在家里伪装得很好。王东平是天天在家里弹吉他，在家吼他们就够了，不用练。我天天在家里怕他们不知道我是个民歌手，每天就拿吉他来吵他们。于浩，大家都会觉得说过在这样生活很浪漫，老公天天弹吉他唱歌，但于浩人的说法一定不是这样，他就觉得说哇，听久了真的很害怕，对，又来了，那衣服怎么没有人晒？然后碗筷怎么没有人帮忙收？他就坐在沙发，就坐在他的椅子上，个人椅上弹吉他。这是他永远的动作。我说我也很不错啊，你在炒菜的时候我还在旁边这样唱歌给你听，有没有很浪漫？有，他一路都送给你，他那个锅铲就拿出来了。都送白眼给他。真的。好，那王中平其实我刚刚就说奇怪，王中平所有的歌都不叫民歌，可是每次的民歌演唱会
都会找到他。所以其实我的身上就是一个民歌励志的故事。唱民歌长大、欸、他发展了自己的路数。可是他整个人形象气质就是像民歌手、啊、你的意思是比较 local 吗？民歌手也要民歌手里面也要一个最 local 的来，最具代表性。来，因为我知道他说的意思，因为民歌手当时出来的时候跟隐居圈是不一样的，几乎是等于淡师之本，很淳朴。你看施孝豪就永远是他那个国中老师的样子啊，对不对？如姐，你有没有发现我今天还穿牛仔裤？白 T 恤就是民歌的标配，有没有？说的也是。其实后来我前不久看到一篇文章说，现在牛仔裤已经不是时尚潮流了。是，你刚好也可以帮牛仔裤做一个总结。好，不是因为牛仔裤的纺织厂哦，就一间一间，后来就都没落了嘛。所以人家在研究原因说，因为那个是你们那个时代潮流，不是我们这个时代的潮流。哎呀，时间就是这样子过去。那今天两位来，等一下呢，我们请他们来演唱哦。这王中平的代表作，民歌代表作是什么呢？你一定猜不到，因为幸福好时光今天请到王中平还有金志娟，好吧，我们就来听听王中平代表的民歌是哪一首。这个歌呢，算是我是刚开始练吉他。啊，这个歌是给我动力学吉他的啦，不是我代表，是我很喜欢的一首民歌。没有，我们只是想要开他玩笑，说他其实不是民歌时代的人。既然你开口了，那我就顺便也问下去，那应该是有一个女孩子吧？对。这个歌原主唱是一个女孩子。OK， 不是为了某一位女孩子而练的。这个。他一定唱给于浩然听过了。对，当时于浩然也是个这个懵懂无知的少女。你们也知道他的故事嘛，对吧？当初我还没遇见于浩然了，但是感觉就是要练这首歌，未来唱给于浩然听的。某年某月的某一天。就像一张破碎的脸，难以开口道再见，就让一切走远。这不是件容易的事，我们却都没有哭泣，让它淡淡地来，让它好好地去。到如今年复一年，我不能停止怀念，怀念你，怀念从前。但愿那海风再起，只为那浪花的手恰似你的温柔。一起来。到如今年复一年，我不能停止怀念，怀念你，怀念从前。但愿那海风再起，只为那浪花的手恰似你的温柔。我觉得你有点为难金志娟。因为这是男生的 key， 他一定只能往上面拉。谢谢娃娃姐仗义相助了。我是想说呢，在前面听广播的一起来。我相信每个人心里都在唱，因为我们记得的就是什么高中、国中、大学的时候。
的词，后来所有的词真的记不得、嗯、很难了。有心理学家做过这个研究，说那时候我们是用那个听觉的记忆力、哦、所以最后如果你要学英文歌曲的话，那个时候你会背所有的词，后来就很难，只能看 KTV 了。刚才呢，我们在外面了，我跟娃娃姐我们两个就在谈那个以前念的那个 I love you、no.I want to say I love you in the song、哎、那个 Jim Croce 都是以前念那个念书的时候练的，因为他在弹吉他的时候就让我想起来，他曾经跟我说过他最初是为了一首歌曲学吉他，那首歌就叫做 If 啊，对，有，我记得那时候还有卡带，对不起，是那个时候是卡带的时候，跟唱片里面有什么看，就是听英文歌学英文，对，所以那时候就在那个升学主义的大压迫之下，老师还是给我们听英文歌，视听教室里面也有，嗯，对，那时候就是好像因为一个就是听了歌曲的话，你会觉得它不像是。今天是王中平还有金志娟2025民歌五十高峰会，民歌五十高峰会这次已经叫做最终场咯、嗯、那有一个票呢，就加演的票因为正常场也都卖的差不多了，是加演的票是1月10号的票，会在9月23号我还有五天呢、嗯、星期一早上11点开抢宽宏售票系统啊。啊，今天王中平真的了不起，我们才知道他都没有睡耶、哦、他昨天还在恒春种树吧、嗯、赏月昨天中秋、啊、原来是去烤肉的、啊、是跟乡亲烤肉，乡亲烤肉，乡亲烤肉、嗯啊、然后唱唱歌这样子，是那个我觉得王中平最让我敬佩的一件事情，就是他那个在恒春的土地，听说本来有200多个地主，有一天余浩然就跟我说，我老公住得很有能耐，他竟然可以整合200多个地主，然后后来因为那块地已经被就继承割裂的不像话了，他竟然可以这样就让大家同意把这块地买下来。我心里想，王中平如果他去做什么土地收购啊或中介业，他应该是富甲一方。所以感觉我是入错行了。不过搞不好人家就是看他不是中介，所以就其实我知道这件事情非常难搞，是尤其对演艺圈的人，他平常要多个人啊，对，平常要5万，一定要给你要50万，我不骗你。不是、啊，就是说呢，符合大家用别人的角度去看事情，嗯，然后一开始找大家谈的那个角度呢，就是不要，就是。让大家舒服了，我觉得你这个很厉害，真的走错行了、嗯、我的意思是说这行他也许比较快乐，但是如果去做什么土地买卖中介，高峰更厉害，是他是一定很厉害，因为这件事大概没有人可以做，只有他可以。好，我们来说一下这次参与的歌手、嗯、哦，这次总共有15组的歌手哦，有施孝荣，有殷正阳，杨耀东，周志平，王中平、啊、谢谢，王瑞瑜，李明德，罗吉镇，女生方面呢，有郑怡、金志娟、于台烟、王海玲、徐锦淳、赵永华、陈爱美。哇，这其实该出来的都出来了，所以这都是施孝荣去整合的嘛。对，是，其实他也是蛮厉害的，要整合15个不容易啊。然后呢，他也很用心的，就是说呢，这个从2006年民歌高峰会开始。那每年都有举办嘛，对，所以他也希望能够在节目的内容里面呢，有一点让人家觉得不一样的，每年有不一样的安排这样子。虽然每年唱民歌，但是内容有成长，是是是，都不一样的。那这次有什么不一样呢？哦，为什么还叫什么欧巴欧尼见面会啊？哦，因为那天就是要宣布。家常，那我们呢都是欧巴欧尼啊，我们这个年纪，所以说呢，那天呢就在师大的礼堂就办了一个欧巴欧尼见面会这样子。哦、嗯，好，反正票已经都抢光了，所以有了家常。好，今天两位真的是很难得合唱啊，所以我们就请昨天虽然没睡，但是还早上还兢兢业业带着吉他来的王中平，是是是，我们要来唱一首
真正的那个时代的民歌。好，代表作。好，这次真的就是要收音机旁边的听众真的要大家一起来了。对，对，其实你们两个的声音真的很难合唱的。先说在前头，我们试试看。就让我们听演唱会去吧。民歌五十高峰会最终场，我们念到最终场突然觉得眼眶湿湿的哦。哎，真的已经过了这么久了吗？是啊是啊，就感觉好像啊，一个我们当年的青春，然后青春是已经燃烧到快没了，是真的啦。但现在就说啊，还要再经历这样子一次，其实还是心里有点不舍啊。我的感觉倒还好哎，就是我们一起看美好的晚霞呀。你是个特别看得开的，对对，我觉得你有一些特点，就是叫你出来，你也可以马上出来。是，那平常也不知道在哪里练唱呀。以你这么高亢的声音，在家里其实会吵到邻居，也真的很难练。然后小孩也不知道。可是呢，要出来的时候，就也还是可以出来。我觉得你有一种收放自如的特色，你有没有这样觉得？没有，我就在做别的事情。但是真的沉浸在自己的小世界就是了。其实这样应该是最快乐的一件事吧。但一起上舞台，他又马上可以。对，而且呢，他又上台又生龙活虎的。很，我感觉还是很活泼。对，他好像就是五秒钟可以进入另外一个世界，中间不需要任何转换，回家当家庭主妇也完全 OK。其实是这样。其实活得快乐的人都有这种齁，就马上可以变换时空的特质。黄宗明也是啊，他昨天还在中秋烤肉啊，对不对？跟着那个潮州相亲，都跟相亲烤肉都在聊些什么？你该不会再唱歌给大家听？这样太苦了吧？没有，就是大家也会上来唱歌哦。麦克风大家都会抢哦。我偶尔还有抢到这样子。就是，所以大家也没有要听你一个人唱了。乡下啊，就是有人上去唱《苏啊祥啊鸡》就是大家一起欢乐，在恒春的。突然让我想起，有郑怡哈，原来当时那个月琴也是个民歌啊，不是，是国歌了。对，那个，对我们恒春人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充满感情的歌曲了。对对对，讲那个陈达先生这样子。是，那。好，那我们还是要把它念一遍。本来我们差点唱起了月琴，总共有15位民歌唱将，1月10号、1月11号，那9月还有高雄是2月15号，然后台北的加演门票会在下礼拜一早上11点宽宏售票系统开抢，到时候就不要说买不到了。谢谢，因为已经加场了。郑怡不在，我们来个月琴好了，你可以吗？没有谱，什么都可以耶。对，再唱一段思乡情。